好的，谢谢志宇详细的分析有关台风的最新动态，也请观众朋友持续锁定中视新闻。还要带您看到的是这一起离奇的意外发生，来关心呢，高雄左营昨天晚间发生了这一起恐怖的电梯意外，夺走了母子两命的惨剧。有一名鸿海工程师的陆籍配偶带着3岁的儿子下楼，没有想到电梯突然爆冲了半层楼，男童正准备要逃脱的时候，电梯突然再度往上升，把男童给拦腰夹住，而电梯外的母亲疑似心急，就此不小心踩空坠落地下2楼，两个人当场都没有了呼吸心跳。男童上半身被电梯夹在7楼和8楼之间，双腿从电梯车厢垂下，好不容易将男童放下来，家人却发现和男童一起出门的妈妈不见了。只见男童遗体不见妈妈，消防人员立刻向下搜寻，说会不会掉到电梯间里面，结果就用照明灯就照明，在地下2楼发现躺在血泊中的33岁谢姓女子，晚上7点多带着3岁儿子想下楼缴保险费，没想到电梯爆冲上升了半层楼，男童想要脱困的时候，不料电梯再度上升，当场被夹住，而妈妈心急就此不慎踩空坠落了30公尺深的电梯井底部，而家属难以承受，他的大儿子还不知道，我们还瞒着他，不敢让弟弟知道。对，我们是告诉他说，他妈妈带着弟弟回大陆去找他的外婆，因为外婆身体不舒服，因为一个小孩子，他没有办法承受一下失去两个人的那种打击。家属悲痛万分，而这栋位在高雄左营的大楼屋龄14年，虽然一个星期前电梯才保养过，不过仍然属于老旧电梯，提醒民众电梯故障时保持冷静，不要强行开门或攀爬，以免意外再度发生。